有机农场不撒农药。哦，柳营泰康有机农场跟善美时代工厂，跟善美市民农园。哦，这什么植物啊？这什么植物？哎，这种番茄是要用这样啊，垫高。哎呀，虫啊，毛毛虫啊，哦，毛毛虫会变成蝴蝶。哦，这个是种番茄的，土堆高，下面铺那个塑胶布。哦，原来这个塑胶布是可以铺在下面的哦，一尺5块钱呢，也可以盖上面防太阳晒。哦，原来种番茄是要干燥啊，还要架高，避免下雨泡水泡根烂掉。啊。